题是可可全食物计划。我们的创意动机分为三点：第一点，减少废弃食物，避免食物浪费；第二点，追求天然不加工的全食物，将天然食材完整利用；第三点，只要能够入口的就不要丢弃，换句话说就是一律全食。可可在充电机不断攀升，相关产业蓬勃发展，制造出大量的农业废弃物。因此本组决定制作可可全食物计划，把整颗可可由外到内完整的利用。创新目的分为五点。第一点，将可可果完整利用，达成全食物概念。第二点，将可可荚烘干，结合天然粘着剂制作成杯垫。第三点，了解康普茶的制作方法，并以可可茶汤发酵制成康普茶。第四点，实验如何将可可发酵之力培养成为天然酵母，再制作成面包。第五点，了解大众对于可可杯垫、可可康普茶、可可天然酵母面包的满意度。创新特色分为三点。第一点，可可荚是废弃物之一，利用可可果荚绞碎后的碎块，透过小麦淀粉作为粘着剂，压制成杯垫，创造新价值。第二点，以红茶与可可茶一起熬煮，加入菌膜发酵，制作成可可康普茶，使大众不仅可尝到可可的香气，同时摄取到人体所需的矿物质。第三点，以可可天然酵母融入烘焙产品，增加营养价值。可可发酵完的汁液本身含有可可果香气、酵母菌、醋酸菌，将其酵母取代市售酵母，制成天然酵母面包。创意发想和理念，本组以可可全食物计划作为理念进行这次的发想，将可可由外到内完整利用。我们将可可荚烘干打碎后，再混合小麦淀粉制作的粘着剂做成杯垫，取出的可可豆制作成发酵汁液，培养酵母液种，制作成天然酵母面包。经由发酵后的可可豆进行干燥烘烤，研磨成可可粉。干燥过后的可可豆分离出可可壳的茶汤、红茶和菌膜一起制作成康普茶。这是我们的研究流程，收集资料，到屏东的 TC 草库进行。店家进行访谈，进行实地参访，研究方法，试做多种可可相关产品，并发送问卷参考大众建议，进行实验研发，将实验分成三个阶段：可可酵母菌面包发研发，可可可康普茶的制作，可可茶杯垫的制作，最后进行问卷调查，借由问卷得知大众对产品的接受度、喜爱程度。最后，同等分析。制作流程，在制作可可酵母的过程中会产生大量的气泡。我们也经历过失败，因为气温和湿度的关系会导致发霉和粉尘的问题。我们会利用我们制作的天然酵母制作天然酵母面包，利用可可壳、红茶包和菌膜制作可可康普茶。我们利用小麦淀粉制作粘着剂，混合干燥后的可可荚制作可可杯垫。结论：可可制作杯垫的可行性是满意度。小麦淀粉的粘性非常高，品质良好的小麦淀粉不会突然失去粘性，并且可以借由形式获得不同的粘度。可可康普茶的可行性是满意度。透过问卷分析，大众对可可康普茶有极大的满意度，但大部分的人不知道康普茶，但对康普茶的香气及口感排除并给予高度评价。可可果培养天然酵母的可行性及满意度，我们在实作过程中了解到，酵母生长的环境与天气和湿度息息相关。
并且通过问卷分析，无论是原味还是可可口味的天然酵母面包，在口感、香味和风味上都受到大家的期待，尤其是可可风味的面包。可可全食物计划的赞同度，关于可可夹制作杯垫、可可壳制作康复茶、可可豆发酵制剂制作天然酵母面包，以及可可豆制成可可粉的全食物计划，我们以问卷的形式取得大众的意见，并且结果显示受试者都赞同此计划。谢谢大家。